当然拿奖一定觉得是很开心，这些大家就是支持我，可是这次是因为凭一个英文的爵士专辑，而得奖，那这个就更兴奋，因为尤其这个专辑是我多年来的一个梦想，所以真的很开心。其实我不是为了拿奖而唱歌，当然拿奖都非常开心，是一种鼓励，一种会动，可是我唱歌我不是真的享受唱歌这个东西，然后也更享受就是可以透过歌声，透过音乐跟所有的人就是分享一些情绪啊感情，可是我还是会能拿奖我还是很开心的。 我其实希望这个jazz我可以再有机会继续再做多一点点尝试啊，因为我觉得jazz是一个很多元化的一种音乐的类型，然后像这次我也加入古筝，我觉得这个好玩，我很喜欢这种东西合并的方法，那以后有机会我也希望可以做一个 musical。 今天我还带着我这个，因为刚弹古筝会带的那个指甲。 然后就我也找到这个手套啊，是收藏很多年，然后我觉得哇，这个很酷啊，可以这样子甩，然后弹古筝就很有型。Well, yeah, I just got married not too long ago. We just had our second anniversary. So now the challenge and the fun is to juggle both my career and my married life, which is not easy because we have to fly all over the world all the time, but. It's all good. Yeah. 领了三个奖，我觉得非常非常满足，而且这三个奖我都觉得哇哦，因为我都没有跟公司就是说我到底入围什么，对，然后我也没有去询问，所以我都不知道我到底入围什么，所以一得奖的那一刹那，我真的觉得非常非常的惊讶，而且很满足。其实，今天得到的都是我很想得到的，尤其是最受欢迎男歌手，头尾。 每一个字对我来说都非常有意义，最，那就是最嘛，对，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鼓励，所以受欢迎。男歌手可能对于很多歌手而言，男歌手这三个字好像很简单，出片了就是歌手，但对我而言，其实大家对我的印象比较多是主持人，然后很多很多的身份，但是我在音乐上面的努力。 新加坡的朋友一直都有注意，然后也一直给我鼓励。那我很谢谢933，然后也谢谢新加坡的朋友。我自己没有戴什么幸运，但是我觉得妹妹头对我来说好像是一个蛮幸运的一个发型，因为我在新加坡的几个重要的事件都是妹妹头，包括一炮而红 Michelle 对拍的电影，然后还有花样人间都是妹妹头。对，那今天金曲奖我也。 输了一个粉丝都蛮喜欢的妹妹头，对，那果然得了三个奖，我真的觉得，还蛮 lucky 的。今天非常非常的开心，得到了一个最时尚男歌手奖，对，这是一个很棒的鼓励，因为对我而言，因为我一天到晚在想我要穿什么，可能我在节目上的曝光比较多，然后我又要发片，我要区隔这些东西，然后再来就是我发片的衣服都是我自己去准备的。 包括我自己还有设计服装，所以这个奖对我来说很有意义。那当然，我今天这一身打扮也是我自己去选购的。对，那我觉得有一种参加金曲奖隆重的感觉，但是又有花俏诙谐的感觉。对，这个品牌是欧美的品牌，比较少人知道。对，那因为它英文很长，所以我不会念。<笑>我前一个晚上会想。 对，我前一个晚上会想，把我要穿的衣服就想好，然后站在我的更衣室里面，然后想好之后就把它排好。我第二天早上起床走进去就穿起来，对，就不会花太多的时间去 delay 到我后面的工作。对，所以得到这个奖，我真的觉得就是哇哦，是一个很棒的鼓励。那以后我会更努力的每天想我要穿什么，而且我会常常，比如说到前阵子我在澳洲去。 去表演，我就会在澳洲选购一些我觉得之后也许我会穿到的衣服。对，那那个
那可能是一个新的想法。很多人会需要什么衣服的时候去找，但是我都是先找了我觉得适合我的，甚至于我以后可以用到的。对，那我到不同的城市，我都会去做这件事情。有时间的话，对，像这件衣服就是我在澳洲的时候买的。对，所以就是之后我会再继续加油。对，其实我衣柜的东西还都是多半比较黑白的，黑色、白色的。对，当然现在当了歌手之后，在时尚跟潮流这件事情呢，越来越频繁，然后越来越去努力的状态下，当然有一点快要塞不下，所以我要继续努力，可能要换一个大一点的窝。对，骷髅头的鞋子是一个品牌叫 Undercover， 然后我一直非常喜欢他们这个牌子，他们一整季都是以骷髅的东西去做。那我自己个人的品牌也是一个骷髅头的 logo。那很多人都想说，为什么一定要骷髅头呢？很多人想说，骷髅头不是一个稍微不吉利的一个东西吗？那对我而言，其实很正面。我觉得那是我们人最真实的样子，那也是我们把所有的外壳、衣服、皮全部扒掉之后的最真实的样子。那看到这个东西，我就会想到最真实的自己。那要随时回头看看，现在争，现在努力，现在去强求很多事情，其实最后我们都还是那个样子。对，所以对我也是正面的。我不知道它的设计概念是什么，但我自己的 logo 是这样子。接下来我有一个巡回演唱会叫 Evolution， 然后 Evolution 这个演唱会先在香港12月8号，那也希望它之后呢会巡回到新加坡，对，然后跟大家见面，希望大家到时候一定来支持我。今天晚上啊，可能会跟同事们吃个饭啊，这样子，对，然后也许会约 Michelle， 对，因为昨天跑去看他的新的电影，觉得非常好看，然后现在看完以后满肚子的心得，想跟他聊天，对，也许会跟他见面。